怪力乱神。哎呦，这海底今天怎么会这么的落幕啊？我真是太失望了。我得赶快去恢复灯塔的光明，让人们都找回太阳。哎，真是太让我辛苦了，生气。是音控台舰长管我的脚步声。哇，今天是要代替月亮来惩罚你。还有为什么？是啊，我说反，不要，不要惩罚我，不要惩罚我。哎呦，都是要去修复灯塔。哎，奇怪，干什么？不要让我站在这里好吗？总部没有其他的事情可以做了吗？哦哟，完了！这时候因为是我的猎人，可爱的泡泡声嘛，泡泡声，你们在干什么东西啦？哦。这什么声音啊？泡泡山药吗？我现在要跑。哎，啥？脚步声呢？赶快迎接我出场啊！你看我是谁？我是这海里最帅气的水母王子哎！看我这个性感的触手。我还有什么呢？我想想啊，我还有一颗，哎，能不能让我好好说话呀？算了，我来介绍我有个魅力好了。我呢，看看这个性感触手，我可以让你们电舞台下看人家都不要。哎，我还没讲完，我说你们要不要试试看我的放电呢？再试一次好了，放电。算了，不玩了，我要去找我的 Amy 了。被诡异的声响吓得屁滚尿流的 Amy 躲进了一个洞窟，没想到却遇到传说中的海洋神兽，他们又有什么企图呢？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啊，又是个无聊的一天呐。对啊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开始我们的邪恶计划。哎，你说这个 Amy 啊，最近离开网潮嘞，感觉有什么大事要发生了，应该是我们下什么大好时机耶。说不定哦。不过今天海鲜战队还没有合体，鲨鱼精人类，对，那你们不都第一个到了吗？我不在了。不然我用新买的手枪来架，帮我拿下那个变变抱歉。
怪兽。等一下，才得讲啊！你这3只怪兽到底想对我干什么？就是传说中海底那个美丽又漂亮。不用道歉。大过来喽，我就这样。过来。漏油嘛。哦，不也不要打我啦。放屁放到跌倒。干嘛啦？抱歉。臭哎！这是怪兽，上面有一群海底。啊？对。你会不会太晚了？是啦。对肠胃顺畅。抱歉。海鲜战队，兄弟们，变身，变身，变身。他是要不要变啊？我不要珍珠美人鱼，今晚我想来点。哎呀，我就是做那奇怪的丑披风而已，有什么好了不起？更奇怪的话，我让出。大家要滑倒了。再听话一点啦！哦，抱歉。好了，差不多了，该出手了。出手。哎，你要干嘛啦？Amy 就这样被海鲜战队带回巢穴中，而水母王子也及时赶到现场，才发现原来海鲜战队真正的目的其实是……你们3个让我来这里要干嘛啦？哎，这样不能走，这是我们平常的小学生。等一下，再来一个脚步声。你打到我的位置了。我 A 0的算没关系。但是请问这一定是哪位？我呢？来，看请嘉宾告诉他我是谁。哎，算了，我自己说。边走路边讲话的水母王子呀。14mm 的美头，就是那个什么叉叉。
啊。